王一博电影《长空之王》上映，忙着路演宣传活动。这次到达武汉后，在机场准备上车时，有不少人来接机，在人堆里突然丢出来一个东西，差点砸到王一博。出现这种情况后，引来了不少人的关注。通过现场的视频看，貌似是礼物的东西。王一博的助理乐乐看到后，赶紧查看了一下地上的东西，四处张望寻找丢东西过来的人。这段视频被曝光后，引起了不少网友的热议。网络上的风评开启了多种模式，各方争议猜忌频出。很多人说王一博的粉丝行为真的挺疯狂，这种行为明显不是粉丝行为，喜欢的人不会采用这种方式。还有一些人明显是私生行为，经常做这种危险行为，在王一博身上可是没少发生，甚至更为疯狂。追思行为不可取，这种方式能确定是粉丝吗？虽然没看清楚从粉丝堆里丢出来的东西到底是什么，但这种行为真的不可取，这要是砸中人了不就危险了吗？不少人看到视频感觉明显是礼物，可是如果真的想要送礼物送东西，就大大方方的送。再加上当时王一博从大堂里走出来的速度并不快，身边有工作人员跟着，就算给不了王一博，给身边人员转交也是可以的呀。为什么要选择用扔的方式给？如果扔到王一博身上了，这定然会引发很大的负面影响，起码王一博的粉丝就会现场抵制的。从现场视频看，很多人已经产生情绪了，有人在笑，有人直接说不要乱扔东西，请保持距离。其实视频中东西扔过来掉到了地上，王一博则坐进了车里，根本没注意，而是助理乐乐看到后并没有捡这个，而是保持警惕四处张望。所以我们还是想说，如果喜欢请保持一定的理性，送东西完全可以通过正当方式，没必要采用这种极端方式。如今王一博的热度不会少，毕竟作为顶级流量，一举一动都会成为热搜，再加上他的作品上映，关注度不少，路人对他的认识就是作品，所以更需要好的分评。无论你喜不喜，都请保持尊重，别把一切问题归咎于粉丝行为。有些事情发生可能不是真粉丝，同样喜欢他的人这么短的距离很快就上车了，自然不会选择这种方式去见他。王一博最近忙着路演活动，行程也被安排得满满当当，本就一路匆匆忙忙，各位都把关注点放在作品不好吗？这次王一博饰演的是飞人，是一群鲜为人知，是守护我们领空的英雄，他们把自己的一生奉献给蓝天，完成自己的使命，无以为报，唯有致敬。我们更需要走进影院去感受这份大国情怀，增强我们的民族自信力。请各位关注一下这样一部有意义跟价值的作品《长空之王》，王一博。